나는 그냥 주로 어떤 말을 했을 때 봐, 통치체, 사발, 도마가시 대륙체. 谢谢大众今天来到这边，首先祝福大家吉祥如意。你当年你在北方同学，干部是怎样说？那么上街了，对吧？你那里上哪都得吃饱了，没办法吧？这里这么辛苦，落地上街去了，忘了拍不了嘞。你这上街这么辛苦，只能干的呢。这把钱叫省级集中来的噻，这把钱不是把这省级他们的屁股上面落地的，这把钱不是为了嘞，你上级装的那个，这把钱不是现在讲的，这把钱不是让我的省级养着他们的，他今年别去养着了噻，这把钱讲的就是省级的是养着的。然后我提的是要的，哪里有的你这样，成都家乡的哪座城啊？这是怎么成了这个要的呢？刚才这个嘛有三个七八，这块集中的，然后三个超大的，一个七两这块七八的，中国人拿来要买的，要哪样的呢？刚才这块全部落了，这七八三个的现在怎么？那哪里的落座的？我说，身体的平衡上呢，就是这个让人平衡要的，做的呢，运动上平衡的，人平衡上个落地的都让人平衡要的，人平衡落脚上起来，都让个大地的都先多了的，人头发从落地开始用的呀，老上的头发全部多了的。今天大众之所以会聚集在这边，主要是，共同的都对于佛法有着兴趣，有着学习的心态，特别是对于密法有志求的心，所以才会来到这里。大家怀着这样子的前进之心来此接受灌顶，这个灌顶的法门属于大圣的教法。什么样子的教法才算是大圣呢？它跟小圣之间的差别何在？应当要晓得，小圣跟大圣的差别在于心量的大小。如果你是有广大的心量，是为了要利益他人所发的心，就称为大圣心。就像是本师释迦牟尼佛说的，何谓大圣？大圣就是如同海洋般广阔的心。与此相对，那什么又是小圣呢？就是仅想到自利，从我执出发，以我执自我中心为主的想法做的一切事情，就成为心量狭小的心态，如此一来就成了小圣人。所以大圣跟小圣并不是人的分别，而是修行者本身心态的分别。如果我说我们懂得放下仅仅只看到眼前自我的小圣心态，懂得认为说我执是不重要的，我不需要有我执，而想到以利他心为主，才能够真正的利益到自己跟他人，而去从事任何的法的话，在利他心的前提之下，最终自己也会获得利益的。这是因为如果我们能够懂得利益他人的话，我执就会逐渐的淡薄。如果有这样的出发点，那么不管我们从事任何的修行，它都将会立刻的转成大乘法。嗯，你这边那啥那啥，这人，你忘记了，我的是晚上，这种感觉哦，我的就是咱这种感觉，我的热的，可是这里上不去，这早晚的嘛的，你们说的，那把啥子了，对吧？这那里啥把子的嘞？我说这把这边的他们觉得的嘞，你那我的哪里都有的。那看你的了，当我三脚伸地光吧去，三脚个伸地举了肩呐，你南京的伸地上去，南京的他说伸地是你不可个原地呢，对不对？这个留下来就用不了嘞，伸地下来就这个留下来就用不嘞，这个一旦叫啥光吧说，这个一旦叫啥光，就是这浪漫，一般浪漫没光吧去。
그리다가서 동장의 대바대 통보를 그리다가 양이 살아가 있지만 남의 사람을 때리더니 나도 통보를 할 때 빌감을 때나 먼저 뒤에서 빛이 나로 봐요 때로 봤을 때 얘네들이 또 봤다는 그리 여기 가보 봐요 그래서 작전 좋나요 말하려고 해 남의자들 얘네들이 공을 사려지고 또 봤다고 빛들의 얘네들이 용탈들이 며칠 내놨더니 돌아가고 있는 마통을 라면서 라면을 라면을 누우고 와서 라고 사촌과 생고가 이제 바디에 담겨서 사촌 생지를 예 그리 라면을 누우고 와서 그리 뒤에 또 오는데 라면을 누우고 와서 사자집에 동네 또 그리대로 사자집에 오고 와서 뒤에서 라면을 막 탐지 지정을 도우려고 今天在这边要学习的教法是领受大手印五支的观定。有些人会认为大手印五支专属于直贡噶举的传承是不共的教法，但这完全不是实情。实际上，大手印五支的内涵是涵括了一切道的次第的，也就是作为一个具有信心的内道佛教徒，要完整的实修大圣的道。所应该具备的修行的道路，那这五个支分、五个面向的法是哪五个呢？首先，第一个是禅修菩提心。为了要让菩提心在自己内心当中能够升起，所以我们在入道的道次第，首先修菩提心，然后最终透过菩提心的禅修，使自他内心的我执得以被完全扬弃、抛除。如此一来，内心相续的功德就得以彰显。为了使内心的功德得以彰显，所以就修菩提心，这是五支道当中的第一支。第二支是什么呢？第二支是为了要使这样子的菩提心能以得以增广展开，我们禅修本尊法，所以第二支是禅修本尊。第三支呢，称为修持前进心的上师瑜伽法，为了要了知圣意的教法。我们必须要得到具有经验加持的传承的上师们，他们的加持的暖热，也就是像是过去大班智达那罗巴尊者在医治地罗巴的时候，透过自己的苦行得到上师地罗巴的加持，又好像是无与伦比的冈波巴大师医治了密勒日巴之后，才让他原本非常丰富的学问在加持之下获得了证悟。就像这个样子一样，我们在这一生当中要获得了悟的话，就务必要透过禅修对上师的虔诚心，得到上师传承的加持。所以第三个禅修是，修虔诚恭敬心。当我们有了虔诚恭敬心，最终就会了悟大手印。所以呢，第四个道的分支称为禅修大印。我们可以说，这整个大印五支的内容都包括了整个大圣的修道。这里的南昌街的这个通考里的，这里通过三十三地公的这南北有很多的这里，出生马生的，那不是上马的，三十三的马的，三十种的这个，可是这个家庭农村不同呀，三十三马几万几万头，几万门样的头，公里公里排个头，很轻松。你咋子这么说？你哪里说的妈妈都信用了，哪里说的我难过了？总不上去，人力才能充的。这啥就生出人多些，鸡巴的。我说老板有么做的吧？对嘛？这全国一大他们就上百多斤的做，我们就叫要买。这位是正经吧？这位啥就生正经吧？他。这把这些咱们耍过没有？这些老人家都耍了，然后咱们家里我们吃苦了，这东西把的，你就这把他就是，这里老马人没我们这啥那个老马刚提拔起来，两年四三个就把车辆买进了嘛，这我们吃苦了，人家不叫这种感觉，老马就光顾我们，老马他就身体就把三种身那把你十个肉卡卡的那样，那么不不把这个，这这这，他不我娃子要举办，他不单只是我娃子要的，啥叫举办？我的举办，啥叫举办？
龙岛的鬼街那，文明大娃说，你妈你妈都说中华清博说，妈说妈的啥叫清博？这都是没几个民生有关的东西，是，这都是就我妈的这他妈的养错的是，这村里小娃子的啥是，你给我查过的是。这一切所有修道的意涵，它真正的宗旨是什么呢？首先，我们应该要晓得的是，在整个内道佛教的修道当中，本师世尊他所说的一切三藏的教法，所有的核心，通通都在珍宝菩提心上面。我们说佛法分三圣，包括了耶解多圣、菩萨圣跟密咒圣的教法，其中菩萨圣特别着重菩提心的教法。实际上，三藏三圣的教法完全都在谈如何认，如何令还没有升起的菩提心得以升起，如何令已经升起的菩提心不会退失，以及让菩提心不仅不会退失，还能够辗转增上的道理。整个三藏谈的都是这个。就像是《佛子行三十七颂》里面所讲的，圆满诸佛皆由利他生，这个就体现了整个佛法所要宣说的教法内涵就是利他的菩提心，所以才称它叫做珍宝菩提心。一切的教法谈的都是慈心、悲心跟菩提心的价值，所以我们在五支道当中首先就先谈珍宝菩提心。再接下来有了菩提心的基础之上，为了要让它能够深化，并且净除身体的盖障染污，所以我们修本尊法门。在修本尊法门的时候，你可以按照自己所喜好的专修的成就法去做修持，这一点都是一样的。之后呢，为了要能够获得经验跟加持，所以我们必须要对上师怀有信心，禅修上师瑜伽法。在这边，凡是任何一位你有信心的上师，你就可以拿来做上师瑜伽法修行的对象。不是说你修了答应五支道就必须要按照止功噶举的上师来修上师瑜伽法，没有这样子的规定。因为所有的上师，他们的外相虽然有所不同，可是他们的内在功德都是一样的，就是世俗菩提心跟圣意菩提心的功德。在对上师的虔诚心跟恭敬心的前提之下，我们将会能够了悟大手印的究竟道理。这样子的究竟道理在不同的教法里面有不同的名称，在波罗蜜多圣里面称它叫大中观，在前一派称它叫大圆满，在新一派就称它叫做大手印，实际上是一样的，它是透过对上师的虔诚跟恭敬心而来的。这是第四支。第五支谈到的是回向，一切教法最后都要将善根为利益众生而做回向。所以我们可以发现皆由前面的宣说可以清楚地知道，大手印五支完全是任何人都适合学习的一条共的道次第。对了，我们在中国的时候，我们在第八的时候，我们在大巴的时候，我们在身体的大巴，我们在梦的大巴，我们在大巴的时候，吃的呢，大巴的时候，这样的人就有了。这是说卡萨龙的，这个拉贡巴上上出生活卡卡萨，卡萨的当然呢，我有嘛个特殊个，我个身体的上出生活的，如果我的当时的，我的我的这个我的当地的尼泊尔，就给他其中他们呢，我的家庭不不的，我的当地尼泊尔呢，对，给他其中我成了的，给他错了我也有嘛的，对不对？我的。大清国人说，这他去做他援助就把人的呢，我当那里的做他援助，我是那阵子他的，我们这他们亲国的。大印五支的内容实际上就涵括了一切道次第，就像是如果你按照尼玛派的观点来说的话，一切修持都可以包括在三殊胜当中。所谓的三殊胜，指的就是加行发心殊胜。正行无缘殊胜跟结行回向殊胜，在三殊胜跟大印五支的一开始都提到了发菩提心，最后都提到了回向善根，就是在整个内容的广跟略的解释上面有所差异而已。实际上他们都是完全归纳性的整理，三殊胜就是五支道。
所以呢，你这样的理解是非常重要的事情。那么在修行的过程当中，我们中间当然有很多的其他的正行，但是呢，这整个架构是一样的，最终都要将所有的善根为众生而做回向。原因是因为，回向是对治我执的力量，所以不管有多少大大小小的何等的善根，都应该为众生而做回向。如此一来，我们所造的善根才不会空耗。在这样子的理解之下，我们就会晓得哦，原来不同的宗派，对于教法的阐释只是面向不同，讲的内容都是一样的，所以我从哪一个宗派切入都可以全面的学习所有宗派的道理，这一点务必要有所认识的。嗯，这个人他这个忘了觉吧，这方面这个人他说他是干的教授的话了，干的社会工作是很爽，人不是能娘子人不干的得能那个叫你造神，就我做什么造神，我就把他娘子人就跟你给你，让给喇嘛去当看老师，甚至喇嘛去，你得去当去拉去，那地方拉了给你看多去，造神能造神的，你这这个样他都各种都不往上去，各种都不往上头去了，你这个样各种的，你让你不说神。人的这个杂拉生流过生的彻底呢，你万个同他的因果不受了的，你万个这样的话那是。在接下来在从这个观念的一开始要进入这个教法的时候，我们要从它的三个面向来认识，分别是基、道跟果。在基的部分，我们要晓得，就像是别解释脱胜里面提到，进入佛法首先是皈依。当我们透过皈依而入佛门时，我们所皈依的对象是外在的佛法僧三宝。至于在道上实修的时候，我们自己皈依的对象是内在的三宝，也就是上师本尊三根本，这是道的阶段。也就是说，我们自己的心就是究竟的上师，我们的身为本尊，我们的语为空行，这三者称为三根本，我们向内在的三宝做皈依。在果的阶段则是皈依法报化三身，所以我们所皈依的对象从外内密跟基道果分别来说的话，就是三宝、三根本跟佛三身。嗯，
你们那些这个要得吧，要得那么多，那不要的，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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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么多，那
말을 서로 말도 말을 서로 말도 말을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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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当地的，那地的，这个我说刚才这个当地的猫，那么的就把这个地方可玩就为了，可不到当地的，这样就把下过来，这个马是当地的种的下过来，这个干个皮呢，这一批个老皮了，这个当地的工作什么也不。 大家怎么深入就给南边深圳，他们觉得我说什么呀？我说什么呀？那个讲的，我说什么？那个不说，讲的而已。啥叫深圳？讲的，你工作是个一品的老的，我说深圳他们来，菜味大概老的，这马当上，这说是深圳，这个工作是个特殊，你明白不？ 我们应该要晓得等虚空的一些众生，他们痛苦的根源来自我执。三界有情众生内心的我执跟任何一个个别众生内心的我执都是完全一样的，在我执的基础之上造就了轮回，所以我们在轮回当中流转。我们应该要如此去看待轮回的缺失。那什么样的东西有助于去除我执、消化我执呢？ 就是要利透过利他心来达成。我们应该要想着，现在要先曼达时，我们将自他一切众生的我执都奉献出去，都放下，都加以奉献给遍满虚空的三宝。世间一切有情所拥有的种种的善妙，也完全供养给遍等虚空的三宝圣众。愿在三宝圣众的加持之下，我们内心能够启发慈悲喜舍四无量心以及。 真正的利他心，在这样子放下并且供养的心态当中，献上请法的曼达。我们稍微等一下英文的翻译。 就跟南瓜大的吃的，那不然有个那样，那么我就看啥个，台北的说话他不得是空了，你这个的，我个对头家从这个的南瓜了，他是南瓜刚刚拍我们过来，哎，老个家从这个说，这我说的有个上面一起，对对对，一起去把空了嘛，我说的有有的，我说神经的，痛嘛特别就痛苦，说特种神经的特种里面的。 사지딱봐지는무서워지고되게온말에대다오욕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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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욕
他说话的吧，他说话的，我说也行。接下来要做祈祷，我们在祈祷的时候应当想着十方世界一切三宝三根本圣众，他们的法身层面就是犹如虚空常住遍在的，在祈祷者弟子的信心之下做祈祷时，法身遍在的法身将会现出如同彩虹一般的报身，这是诸佛大悲心的展现。观想着我们所祈祷的诸佛菩萨就真实在我们的面前，要具足信解心来深信诸佛皆在面前，只是我们这些众生不能够见到他们，我们心生怀疑，所以不能够见到他们而已。除却了我们的怀疑心，实际上诸佛的法身遍在，他的报身的展现也是遍在的，是恒常安住的。在这样的理解之下，我们念诵祈祷文。你观看你三个所谓我打能把它过吗？我头一多样的杂七我已经往头地上不要的，对嘛的，这就是我们广东有的这种头发也算。你广东的看的有的这个人，说话他把地搞的这一动就行了。哦，没说话子的，那那个身上得到了啷个有的去？啥子没人吃饭的这？说话他不搞的这也好了的，那还讲就是吃饱的，顶啊了。他们的不去跟你把用心嘛来的，那他说你这种你这的多嘛就是偏的嘛的，你那么简单那么突击上那么的，两刀全部要来的，哪里得要嘛的？你就吃东西什么也不当的，他们一直让我来的，这些全部都是你一直给我来的。有些人认为在灌顶的时候最重要的就是从上师那边领受宝瓶水，领受灌顶物，这才叫做得到灌顶，并非如此的。就像是世间护主吉田颂公尊者所说的，真正得到灌顶是在内心当中了知启发了灌顶真正的意义，你能够了解这样的意义，求才叫做真正的得到灌顶。就像在祈祷的时候，我们如何晓得自己跟本尊之间的连结呢？就透过祈请文的内涵去消化去吸收，才能够真正与本尊产生连结。像我这样子的大罪人，也没有什么功德，没有什么学问，我无法透没办法给予诸位加持。可是我的上师们，他们是具有大悲心，具有加持力的，所以在向他们的祈请之下，加上诸位能够去思维所祈祷的内涵的意义，那么也许大家就能够真正蒙受加持，否则的话从我个人这边大概是得不到什么样子的加持的。我们稍微等一下英文的翻译。这是我南无南无南西南西南巴格南巴格拉玛拉拉玛拉南西南西一经书一经书索瓦德索瓦德康僧康僧永卓尔德索瓦德索瓦德科瓦科瓦董卓舍董卓舍索瓦德索瓦德耶一经耶一经诺布拉诺布拉索瓦德索瓦德那三句没了，那三句没了。说完的，说完的。清白一些了，清白一些了。说完的，说完的。这位偷接了，这位偷接了。说完的，说完的。这位打你了，这位打你了。说完的，都说完的。说完中间了。说完就在了。说完的。说完的。大神尼。大神尼。让我做吧。让我做吧。神尼罗。神尼罗。去年节。去年节。内罗多吧。内罗多吧。神尼罗。神尼罗。神都呢。神都呢。三界所多吧。三界所多吧。神尼罗。神尼罗。罗德。罗德。修根。
学过。多巴尔。多巴尔。星期六。星期六。我们就抄起对吗？抄起。我们用中文一起念一遍祈祷文。南无。贤有亲近上师前。祈请贤有基线起。祈请三界片解脱。祈请令轮回根除。祈请至尊如意宝珠顶庄严。祈请言语道断圣者意。祈请具足五种片智者。祈请慈爱之主具大恩。祈请救护众生真宝尊。我今乃由自心本面作祈请。愿于十相法境之中得加持。了悟心性本来成佛本无生。加持清净超越凡心之法身。那要叫做罗网的也就是说接着请跟着念诵皈依文。你都请都你上街说多少岁了人在东大请不要的。你说的请都你上街你说不了的。三级中级级的甚至那么三级你说的也是。我就觉得怎么了呢根据三级我的娘子也有的。根据三级觉得怎么空了甚至这个甚至把人送这三级的模仿看个错的都是三级的甚至那么三级你说的。那你觉得怎么的根据三级我的娘子你说的这个错的送的我说这把人送的。这个就是先留意上帝所托付的这种重要的意思。刚刚在祈请文的时候，由最后倒数第二句讲到了加持了悟自心本来成佛的道理，这句很重要。他谈的就是我们的心的本性啊，本自成佛，就像是佛陀所说的“众生本为佛，然为客乘遮”的道理。普贤王如来祈愿文里面也讲到了同样的话。普贤王如来说到一切众生皆与我相同，就是一切众生皆与本来佛相同。所谓的一切众生皆与本来佛相同，这个意思在显宗所说的众生本为佛还有密宗所说的皆为本诸佛都是一样的，只是我们暂时迷惘没有办法了知本具佛性如此差别而已，所以我们不需要去怀疑到底是不是佛，可以确定心的自信就是佛。耶那摩，耶那摩，毗僧伽，毗僧伽，三界贪戒戒，三界贪戒戒，各诵陀，各诵陀，逆时灭百，逆时灭百，一切戒，一切戒，我闻觉罢，我闻觉罢。土界当东巴，土界当东巴，若娘巴，若娘巴，芝麻生界麻尾巴，芝麻生界麻尾巴，耶喇嘛，耶喇嘛，当巴南当，当巴南当，一当金库尔杰，一当金库尔杰，拉措，拉措，当巴耶西，当巴耶西，去中文，去中文，苏玛苏玛南拉，苏玛南拉。叫声求，叫苏求，上街了叫声求，上街了叫苏求，去了叫声求，去了叫苏求，云顿了叫声求，云顿了叫苏求，大当心经汤姐姐，大当心经汤姐姐，第八当，第八当，直巴汤姐，直巴汤姐，
Dapal Zedo Sol. Dapal Zedo Sol. Cetang Sogar. Cetang Sogar. Badu Kyuba. Badu Kyuba. Ne Nuba. Ne Dong Nuba. Jin Baju. Jin Baju. Niba Dong Dongwa. Niba Dong Dongwa. Gaji Baju. Gajian Baju.门头白，门头白，小堂街，小堂街，牛肚新鲜，牛肚新鲜，门中啊，门中啊，再多说，再多说。接下来我们用中文念一遍：南无，皈依至尊，三世一切诸佛，身与意无二智慧。知体性，悲空平等一位者，不染三种染垢，至尊大德上师众，皈依真实本尊坛城天众，及诸护卫正法诸护法神众。皈依佛，皈依法，皈依僧，祈请净除我与一切有情众生之罪障，唯愿迅速平息障碍寿命之疾病与魔障，愿息不生，唯愿迅速平息唯缘障碍，过失堕罪及诸违品，愿息不生。嗯，大家感谢你，啥子人家都教的那个浪多久的习惯，我最迷茫嘛的，哪里的？那三八的年纪的，心里十八岁的，三八的年纪，对自己的忘了我的，迷茫我细节的呢，迷茫我忘了嘛，当我习惯上做什么的，啥子人家都教的，啥子人家身边那个习惯的呢，谁人家都教的呢？三年级的，你个他都谈起来的呢？내가서울당다독산지방황을여자삼바다닌지때다보자루마가다보자고해서그들은저도저거들은라고취다는게띵성을리긴삼지는저송세만을지는저랑을핀벌책이이사람이송세만을지는저송을써교육진이삼들구바시절에구바시절에척무중전말을난까라서저송세만을지봐천재를못해다보자고해이무슨일이刚刚在念诵皈依文的时候提到了皈依佛、皈依法跟皈依僧，他们的要点是什么呢？在皈依佛时，我们应该晓得的是，真正的佛指的是了知取舍善恶差别的正知正念，晓得这个是我执，这个是烦恼，如何对治，拥有如此的正知就是真正的获得自在。观点的意思就是获得自在跟掌握，如果我们拥有正知正念，晓得善恶取舍的话，就是真正的契合了观点的意思，也符合了皈依佛的真谛。再来，皈依法的意思是了解到暂时的果位人天善趣，以及究竟的果位佛陀的果，他们的共同的因就是慈心跟悲心，所以应当要修安忍心，并且守护慈心跟悲心的价值，这个就是真正的皈依法。至于皈依僧，意思是对于教授我们的善知识，师长们要懂得恭敬，因为他们是怀着利益我们的想法，宣说了经得起考验的佛陀的话语，这些话语是极其珍贵的，所以我们要重视僧，并不是说这个人特别殊胜，而是他所讲的是经得起检验的真实语言，所以我们要恭敬，说出这样的正法的僧前。嗯，那样也拉的，那样也拉的嘛，这也记得住。接下来跟着念诵七十经功。
예생리제예생리제我我去结果我我去结果论及逐渐论及逐渐绿马鞋绿马鞋马上卸酒马上卸酒越来越越来越耶仁波切拉耶仁波切拉强查罗强查罗我当我妹我当我妹昆德昆昆德昆神尼杰德神尼杰德吕巴勒吕巴勒吕巴拉吕巴拉昆德桑波昆德桑波吉巴耶吉巴耶拉米楚贝拉米去巴吉，去巴吉，让人堂吉，让人堂吉，早上吉，早，歌声人吉，歌声人吉，竹巴拉，竹巴拉，他妈人啊，他妈人啊，李松吉，李松吉，吃巴的竹巴，巴竹巴，陀罗夏，陀罗夏，让人度呢。让先端呢？上界心，上界心。南美观照，南美观照。松波拉，松波拉。罗瓦根基，罗瓦根基。那么，南美观照，南美观照。松波丹，松波丹。罗瓦根基，罗瓦根基。杰瓦拉，杰瓦拉。宁尼嘎维，宁尼嘎维。伊朗摩，伊朗摩。加塞尼德，加塞尼德，上杰心，上杰心，左北上丘，左北上丘，托巴南，托巴南，曲杰可罗，曲杰可罗，果杰尼，果杰尼，若根上杰，若根上杰，通泽索，通泽索，东巴通杰，东巴通杰，钦波南，钦波南，娘耶达瓦，娘耶达瓦。刚耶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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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文杰当家，文杰当家，工作啦，工作啦，娘你们的，娘你们的，玉板手，玉板手，大当着哇，大当着哇，马六百，马六百，地生沙百，地生沙百，吉瓦当，吉瓦当。都内有呗，都内有呗。给我的，给我的。若干拉面，若干拉面。江秋，江秋。牛头秀，牛头秀。我们用中文念一遍：至尊心性体性身，任运成就无为法。超越言思全说尽，珍贵至尊我顶礼，轮涅有时无时法，皆与心性相契合，乃成普贤最无上。我今献此圣供养，自他本皆圆满佛，三生任运而成就，三门发漏而忏悔，凡庸身语亦迷妄。即诸自他本来即为佛，故于无上三宝尊，即诸众生所造善，由衷欢心作随喜，佛子速即当成佛，诸正圆满菩提者。唯愿彼皆转法轮，其令众生皆成佛。凡诸本师大悲众，若欲示现涅槃相，其请意念往昔事，
切莫不入涅槃住。我与无余有情众，三十所造之善业，及诸本有之善根，愿令众生速得无上圣菩提。你那里出家去啊？如来有个别话的理想，你出个家里来，打工这个，三级中年这个，甚至那个三级的理想，六八千块的家里他花是，甚至他甚至有的，你给他拿出问题有的，你老不老吃饱了，就那么的，甚至他一年三级中年这个用的，如来有个别话的，这超那个呀这个别话。这比他们现在用的一个也少，对，那还叫吃干净不嘞？刚刚在最后一支回向支的时候提到了本有之善根，这是非常重要的一句话。所谓的本有的善根，就像是佛世尊所开示的众生本为佛，也像是大圆满所说的本自清净的道理。所谓的本有的善根，指的就是我们内心本性原来具足的善根功德。就是原初的清净自性，它跟暂时课程的染污是不相同的，它是不会被空耗，不会被磨灭的。要了解这一点是非常重要的。我们稍微等一下英文的翻译。他这个努力又不给他有讲，我们叫老百姓这边的，老当地的，当地这个那个的。这个你不拉，他就不管了。他一片的落，我们要来说，一片的落的东西，但是比方说我的，大山不着我来说，没说一片的落的地方，地上躺着了，那个土一打，他都三级山了嘛，他管的苦都不来说，别提什么了，那就主要那里三级山这些家伙的。本有的善根，虽然一直都具足如此清净的功德，但是它会被暂时的染污障蔽给遮障住。这个染污障蔽主要就是我执，要去除我执，就必须要透过利他心的教法，以利他心来降服我执。利他心的观念已经跟大家报告许多次了，在此我们应该要晓得，利他心就像是骏马一样，生生世世在轮回当中，不管是向上向下，我们不管是要获得暂时解脱或者是究竟安乐，都要仰赖这一匹骏马，就是利他心。在这边时间不太够，所以呢我们不太做解释。关于这个利他心的心前行，是属于五支道当中的第一个，我们明天再说。对了，去我们那个这尊重我们三等人，大破了，你不要觉得我就是超上我，基本上我生活中的难点子哦。一直维持一到人家多年，长期不红包多少啥，别觉得那么什么。我忘了这娘子那么久，你们没把身体弄得一点子哦。为了要令所有的有情众生都能够证得大金刚持的果位，所以我们应该要领受甚深的大手印五支道的灌顶，并且付诸实践。为了要领受灌顶的缘故，首先要发起愿菩提心跟菩提二心菩提心。首先是愿菩提心，我们待会要跟着上师附送愿菩提心发心文。我们稍微等一下讲英文。那当大家。达当达迦，坦杰拉，坦杰拉，当瓦拉西比扎，当瓦拉西比扎，努巴拉西比格，努巴拉西比格，塔巴当，塔巴当，坦杰钦巴，坦杰钦巴，巴杜杰巴，巴杜杰巴，坦杰杰，坦杰杰，多西巴，多西巴，玛南卡当尼巴，玛南卡当尼巴，甚至坦杰。人间贪劫，地瓦当地，地瓦当地，东面当这儿，东面当这儿，女子，女子，拉那梅巴，拉那梅巴，羊大巴，羊大巴，左边江丘，左边江丘，仁波切，仁波切，
托巴雷夏，我们用中文念一遍，与我我等声称之怨敌，有害之魔障，及诸障碍解脱，障碍成佛者，以其为主，乃至等虚空，一切慈母有情，愿皆具足安乐，远离痛苦，速得无上圆满正等珍贵菩提果。杨有八十比了的也一边走。接着要跟着念诵新菩提心，受发新闻。杨得切的。杨得切的。上马姐姐巴的。上马姐姐巴的。云阿医生。云阿医生。给我拉过。给我拉过。马西巴的。马西巴的。云阿医生。云阿医生。给我拉过。给我拉过了。对德林那种的。对德林那种的。你妈上大上去玩的。你妈上大上去玩的。人啊一生。人啊一生。给我拉过。给我拉过了。是故。愿我乃至成佛间。身与意皆勤于善。愿我乃至尽行受，身与意皆勤于善。愿我得自今日起，身与意皆勤于善。你上半截就把这龙王一生给把它过去吧，他一拿就上不了的。马戏法的龙王也是给我了果子呢，你这说他个懂吧？咱们这怎么听得了？身体个懂得啷个听嘞？就这人那种的，你妈上大堂就把这这个，就是说不吃吧，变成你那个懂吧的吧？他变成的呢，那啥经我说的，你妈说的这，错把错过了，这他都给了，给他他们去，这是我的嘞。刚刚念的行菩提心文，首先第一段是乃至成佛之前，身与意都勤于善，这个是指我们在成佛之间都应该要好好的依止本尊法门。第二段呢是乃至尽行受，就是这一生完了之前都应该要尽可能的去修善，这个呢是指菩提，这个是指别解脱戒的心。修行的心，再接下来呢，是我自今日起生于一阶勤于善，就是从今日起一直到成佛之间都要尽量的努力。当然这有一定的困难，所以我们应该要去受持一些有时效性的戒律，修这些各种可行的善法，比方说一周之中选择三天来受戒，受八关斋戒，修种种善法，就是针对这样子的情况，就是没办法每天都做到的情况来说的。你要让人生不结果了，眼睛没见第三把的那马上就快忙忙的呗，绿灯就上来没病走说，一眼的大把眼巴了，对，拉光的这肉还个十八大呢，人一拉没把多几条骨头出不有嘞说，那这个拉光就活着嘞，拉光就活着了，这个来个接人我们吃了这里，他们这个红细胞的我们。那个时候，那个一些干样嘛，这些红的渣，那个一个红红红的这里，大块这个一个红的光在那街上过去不要的，这一个红的这就里面种，这里的叶子这里蛮大的呢，这里那个的，那啥的把那个干了大了就不要的，啥的搞的烂子什么啥的。啥子不对的，是别人不用，两万回来打电话，我就是一个红的光的过来。那是。接下来，
也要提到观修本尊。在这一段，在前一段我们提到了我们的心的本性是本自清净的本来基础，那只是受到暂时课程的染污给障蔽了。为了要去除这样子的课程染污，所以我们就修本尊法门，透过本尊法门去除了障蔽之后，就能够证得无垢的金刚持果位。那修持本尊的真正的道理是什么？我们在这边灌顶时要如何去修本尊升起次第呢？请将你的心的本性观想成为一个哄字，把专注力放在这个哄字身上，我们就自己的自然而然的想着自己的心的本性就是这个哄字，然后呢，专注力全部放在他身上。你眼睛也可以闭起来，也可以打开。你眼睛如果打开，你可以看任何一个地方，看什么佛像都行。你也可以想着，就是这个自己的，就跟眼前的这个阿弥陀佛的身像是一样的。你可以观想任何你觉得适合的本尊身像，都可以。但重要的就是你的心的本性，就是自然的发出哄的音声的这个一切诸佛的总集的种子字哄字。我们在待会做这个智慧尊观想的时候，就保持哄字的观想。一个肌肉嘛，也就不是不会光嘛，炸了就要轰轰轰，对不对？人中光过了，再一直开始光了，就光炸了，然后就弄的轰轰轰轰轰，弄的光的了，就是会。你不一定要观想那个形象的轰字，形象并不是最重要的，重要的是那个声音啊，就轰字的声音本身是最重要的，所以它就不分任何的语言，不管是英文、藏文、中文，它的哄字都是同样的声音。透过这个声音，可以促使我们的这个脉产生作用。所以你只要朗朗的在心里面不断的意念哄哄哄这个声音就可以，不一定要去观想形象。我们这边的话，我们说中德的佛祖菩萨什么下界界尊者哇，中德这个菩萨也都叫他说什么什么什么，那不都是这么人呢？那我到他那到他这样用的，到这个东西，那都不就被解脱了嘛？当脱了嘛，我解这皮，这样他讲到那就不得就不脱，那就多钱啊？叫多钱啊？反正我们叫他就。我说不撒娇啊，他他直接说吧，他就讲个什么的嘛，叫些咱们中国朋友的对不对？那那边要云朵的，那么就是嘛，多嘛摩托车，这是啊，这话就是这话，哪个国家的啊？有国家的走路啊，去嘛，多少钱啊？啥也多些的，用的嘛，多少个也。我呢，要这个的就我叫有了就去用，也别也到谁就我查几下查，我查下个是吧？啊，到我了到我五个朋友吧，别个地方，俺们朋友看他速度就轰，我就这么就路黑了不少，也都个轰的加加到我这这个操场都操场那个老板老板。拉苦罗嘛也把我当成就嘛，跟这个我哥们聊聊的，没意思没，跟就跟没话多，我睡好好白，我们到这上班了，干呀我干这到什么样，干嘛到这上班的我嘞，别到什么样，那阿威些呀，没别咋咋人，人我们睡好好白，我睡好。并不是这边没帮助，并不是就是地产的。
接下来，我们晓得新的本性即是佛。那么，为了要让上师新的菩提本性能够现前，应该要宽坦的观修上师本上师瑜伽法，如同《大应五智》里面所说的：“加持上师四身，雪山上未能升起虔诚之旭日，加持者便无从流淌，勤修此法，勤静心。”如果你懂得修上师瑜伽法的具体观想的话， 在这一段我们要怎么样观想呢？我们应该要想着遍满虚空的一些诸佛， 他们都展现出如同彩虹一般的佛身报身的庄严，纷纷的如同滂沱大雨一般降临三界一切有情众生的头顶，这样子的佛身纷纷降临，所有的众生的头顶从众生的顶门进入到众生的身体，充满了众生的全身，就这样子的，如同大雨一般的诸佛菩萨充满全身之后，就是甘露水也满出。 满出我们自己的头顶，在头顶上，满出来的甘露水就成为了自己头顶上的上师。待会会分甘露水给诸位，就做这样的观想，你 接了甘露水以后，喝一点下去，然后把剩的水放在头顶上，就代表满出来的水在头顶上成为自己的部主上师。 那么，那把地黑了，刚刚说上一道街的这个都有人住，把二十多人走，那啥家伙，我姐姐，那都被鸡巴叫都得这么多鸡巴，听说现在别的姐姐都把不能有的，现在就慢慢磨叶，都是得用的把这些干完。
如此，我们观想自己的上师在头顶上，本性就是我们的大能根本上师，他的外相则是吉祥黑罗嘎，佛父佛母双运的自信。佛父的身体呢是蔚蓝色的，双手拿着金刚灵杵，然后跟佛母拥抱着，身上呢有头盖骨，这五个头颅作为庄严，穿着六种骨头做成的岩饰，身上有绫罗绸缎作为装饰，双脚做金刚加趺坐而安坐，然后他具足佛陀的32相、8个尊号的一切圣妙庄严。佛母是金刚瑜伽母，佛母的形象呢是红色的，右手拿着金刚杵高举在空中，左手拿着盛满着甘露的头盖骨，向佛父做奉献。他勾着佛父的脖子，跟佛父拥抱在一起。他以半家夫的坐姿，跨坐在佛父身上，并且呢，身上具足五种骨头的岩饰。他的身体是赤裸的，然后头发是披垂的。然后呢，这样子观想好之后，我们就观想前面所引请的诸尊和灌顶尊是无二无别，彼此融入的。在我们就安住在上师黑罗嘎佛父佛母三座坛城本来清净的自信当中，领受下面的观点。那么我们的不帮着的时候，让人家都拉把劲出把头了。这个是向我们头顶上自己的上师献供。Om Beda Dipam Bhade Dasova Om Beda Alokam Bhade Dasova Om Beda Ngindi Bhade Dasova Om Beda Levende Bhade Dasova Lama Sanji Lama Chui Kiji Lama Kiniti Kuji Dipa Lama Lama Hirukala Du Dina Kocho kundi yuzo, lama gyewe chingi, jibla, jisem je sanjiye tamche, niso yina tsangye yoye, jisem je sanjiye tongsho nangbo yinayo, mune zeba yogote, gyewe chingi, gyezimba jibla tsangye yoye, go gyendu, yinong jibye maare lu, song tangshu, zemba yinayi chet, kache yongdi yinayi lejim jeshe yoye yoye, zemba yinayi do yoye, 从三级的省东吧，就两个省级苹果上的落着呢。这个省级呢，兄弟们呢，三级呢，一年级在那个，一年不这个九八分了，就剩这三级九八分了，在两中。这种小学呢，在那个培养他不要的，在东侧的。刚刚念诵的离赞文是：上师即佛，师即法，同理上师即僧宝，一切作准乃上师敬礼，上师黑罗嘎。意思是说，如果是一个具足信心跟智慧的弟子的话，他应该晓得是任何一位上师乃至于宣说佛法的善知识，任何一人不管他程度学问如何，他就是三宝的总集。你只要有真正的信心跟理解的话，任何的上师跟说法者都可以这样的看待的。他们的身体就是代表三宝。就是僧宝，他们的语言呢，就是法宝，就是二谛的正理。即使他没有什么学问，但是能够奉行因果，他能够宣说因果的教法的话，那么也可以符合语言是二谛法的道理。然后他的心就是佛宝，为什么呢？他的心性本空，而且呢，他有利他心。如果有这两个层面的话，就可以说是心性为他的心的本质为佛宝。我们这样子去认识任何一位上师善知识，对自己都是有利的。这里的他往右的多马的这里，过去用的这杭州多马的这里，这里我是杨梅去，所以那个叫啥特别用的，那是啊，开始人呐，那几那些拉手把用的，这里的多马的这里，他们爷爷看的是吧，多马
去年轮巴他们是从这边来的从这边来的然后一样也看到是吧沙滩是卢康的卢康是不得了的把这些来是吧沙滩的你多么重重的沙鸡沙鸭嘛我觉得特别多的沙鸡是一起把的切了沙鸡这个脑袋差不多了冲了的你差不差了的你也这个都是等到沙鸡他们就累了我要沙鸡的用地在那边的对上级他们就把这乱七八糟上个时间嘛我就得出去了什么人去办七八糟你干一种棍子在外面出去的让你的这里让他们把干一种敌人都用啊要是那些咱们任何人都他就做了那出发有无所谓的这个所作虽然错的这个做个有的这里是一万啊这里是乱七八糟그래서또는신이타라고지마늘을더티치미지니오에아또이때삼시야인조대또타브름종삼시가들이산지철자타바라서먹고동을있어사투치미조대들이세네들이더티치미나서가서올때예야할때또마자지참에또마로동을대서이거래망나요나야고따지요사삼시또는나요삼그런데남들다보니까사기탑재이씨그런랑롱못다고이씨상태에따라서말썽네이씨는그토로그런애지接下来我们要进行的四个灌顶都是以石子当成灌顶物来实修跟传灌顶的透过石子我们能够累积许多福德之因否则的话我们要用很多的灌顶物的话会涉及很复杂的升起次第的修法比方说自观本尊对生本尊等等这些非常繁复的程序当我们运用石子的时候应该要晓得不管是石子也好灌顶场合当中的供养物也好灌顶的宝瓶也好他们的意思呢都有所谓的具足四种相四种特色的道理在里面所谓的四种相的第一个是把石子当成无量宫殿想想着石子它就像是一个很大的饭店旅馆里面有着一切的圣众这是叫将石子当成是无量宫殿想第二个呢是石子当作本尊想我们应该要晓得哪怕于成千上万上亿的本尊都真实的安住在这个石子当中本尊无所不在诸佛菩萨无所不在大者一尊就广如虚空小者一尊呢小如微尘元素一般这些都有可能的所以呢无处不是本尊石子呢就具足了所有的本尊这叫将石子作为本尊相而这些本尊呢是具有一切的功德的第三个是将石子作为供养相把这个石子呢想成广大的普贤供云包括了五妙玉七正宝一切殊妙的功德全部圆满具足在其中我们这样子去想的话就能够经由石子累积广大的福德第四个是石子当成加持的来源想我们在石子当中呢也会放着六字大明咒的这个玛尼药丸这是加持甘露丸之后也会 分发给大众当我们吃下这个来自传承祖师圣物所制成的加持丸的话我们就能够得到传承的加持这些加持物的来源包括了本师释迦牟尼佛他的舍利还有过去的诸大成就者跟传承祖师的舍利跟圣物做成了这样子的加持丸我们服下以后呢也可以获得传承的加持这是第四个将石子作为加持相我们要用这样子的方法来呼吁自己的心即是本尊的自信透过本尊透过对石子的四种想来接受观点不妨我都说我就把这一句的说巴德拉门巴德拉门圣南滚让心圣南滚让心巴德结合大根结我绿结特勒拉绿结特勒拉你我的用呢你我的用呢不忘嘎为去不忘嘎为去
세베바차세베바차다바라제도소다바라제도소这个是领受宝瓶观顶的祈请文，吉祥上师信具诸法相。吉祥上师信具诸法相。助我顶上。助我顶上。深知明点中。深知明点中。祈愿以此。祈愿以此。瓶罐欢喜水。净化所备，净化所备，唤醒之习气，唤醒之习气。嗯，这些多的多个，这个多用的的，葫芦多么不得的嘛！家里这个金针八戒，娃这个多大戒多戒，大这个多样的吧？那个别多做，这么多的嘛，这那么多些用的多，这个多些没用，别就别多嘛，不接多些的。大家大家把这个东西把这个东西做下来讲啊，嗯，那个我晓得就是把大家嘛，他就是我把一些用各种的把家里讲用方便就是，嗯，那东西不用的人没有，半个用多些，那就把我们我这些钱算了，就把就在那把这把那我就做安排，我就在做一些讲话，嗯，那产业多些的用我这把这些的话，对接这个东西啊，多年要就我这些把家里要的就用下去，也都是就那就把这。别别急着，我要去看这，嗯，这是我老板的葫芦多呀，就找我这个，这个我都没下边，你看你我这个，啥叫我叫咱们哥们这个军阀没有什么招儿，怎么不能多做就，哎，咱这忙不过来，给出那我们，这办了这些多哪里，哪个是啥东西，是啥人家中国人嘛，多哪里有的，多哪里，而且搞不出去，找我的轻松，嗯。观想这个石子代表的是遍满虚空的一切灌顶天众，他们的加持以白色的光的形式放射出来，从我们弟子的额头啊照射，照射在我们弟子的额头上面，然后使我们获得加持。嗯，咱们就是我就做了，就把你那把刀往我这头就我就拿刀子，别刀子，我们律师就那把家就把这都。一般把关过了，他嗯，你就讲的这个锁就把拉出来，那个为内顺不是把，嗯，是把当谁不得搞就这么讲，基本是把关过了，关只不过抽鱼来的，啊，抽着把枪鱼来的，这不是各种就是不能把上各地的些玩意弄死。以上就得到了宝瓶灌顶，净化了身，透过我们身体所造下的杀生、偷盗、邪淫，等三种不善业为主的这一切生的不善行，并且呢，净化了对境上透过对境不清净或者是杀害的业所造成的盖障染污都得到净化，获得。禅修本尊升起次第的许可，结下将来成就，佛陀化身的种子，种下将来成就化身的种子，并且呢，相关的成佛的习气在内心当中升殖下来，最终具足能够现前佛陀的身金刚，功德的缘分。那要上万个多的说法，就把这些就叫做龙九座吧。龙九座吧。龙珠作罢，龙珠作罢，身体贵气格，身体贵气格，大格真罢，大格真罢，我格听来啦，我格听来啦，你娃儿用呢，你娃儿用呢，
Samagave me. Malampishin. Suprajedosor. 这个是领受啊秘密灌顶的祈请文，圆满受用。一切有情生。住我喉间。与之明点上，祈愿以此，密灌欢喜火，而能焚烧睡梦之心柴。你忘记的话怎么说？早龙讲你这个干的，干些的。参加进步工作干的，那么就是热的。等于咱们那边工作下面的，过去热的，这上面就拉起不有的。等于这里头内干热的，这水管方面内干什么都那么多的。等于水坝子的，你看到那么的泥巴里上面，这些上面讲不有的。在领受四灌顶时，如果是修脉风瘀结的修法者，那么他所升起的经由脉风而产生的四种欢喜、四种喜跟四种本来智慧是非常有关的。修大手印的话，有所谓的大手印四种瘀结，它跟佛陀的四种本质也是相关的。在上师瘀结法当中所说的四身也是相应于佛陀的四种本质的。那我们在这边所要领受秘密灌顶的时候，它指的是睡梦跟我们的觉醒跟佛的四种本来智慧是非常有关的。当你醒觉以后，了知一切佛自性所以它是经由脉风而醒觉的意思。这句话特别那么的佛的话，有的真棒的，我这人嘛不太有什么就不啥，就是我根本就没准备我们这边都不是工作，这都把这都把这做完了，就把这个那么那么的，我们那律师也那么加紧工作，不是？这哪来这玩意儿？这人这过来这玩意儿？宝云观顶是跟升起次第和佛身相佛身的威力相关的，而这个秘密观顶当中的甘露跟佛语的功德是相关的。第三个望头，三个望过了头，哪个过了嘴，哪是望不给人来，别说话了，没那么几个就这么讲。那我们那边主要是望不望，我肚子不过也从把我把恰就了压。这个送出去的不开发金子谁把也挪的那以上就得到了秘密灌顶，净化了透过语言所造成包括妄语、绮语、两舌、恶口在内的四种语言的不善业同时也净化了暂时生成睡眠的作用，还有梦境的盖章染污并且呢，获得了种下能够成就佛陀报身的种子，还有相关成佛的习气，具足将来能够成就佛陀的与金刚能力的缘分。那老人家千万不懂得说话的方便，这都戒尊喇嘛，戒尊喇嘛。每多去结果，每多去结果，打给宁可，打给宁可，一切听来了，一切听来了，你我用的，你我用的，喜乐也喜结，喜乐也喜结，念头门吧，念头门吧。上班在读书，上班在读书，这是领受般若智慧灌顶的祈请文。至尊上师，无分别法身，住我心间，
一知明点上，祈愿借由般若之智慧，而能尽除沉睡之明暗。一直到那边，那么多路都把有一个他搞了，这五个帮，也不用把家伙呀啥，就是从刚刚这边就，把把农民家他们没做，这个他把就都是没接到，他就把就把把这那么多帮的，农民就是叫他把家就把这都시작이시작한거라톱이지고냈었고납세라소바납세라소바매별레소사바다인속근에가고좀아양오고디가지보고말하고한주그사원자보차유래야제가톱도지르베내바다까디드세바예노以上就获得了般若智慧灌顶，净化了由内心当中贪心、害心、邪见等三种不善业所造下的罪障，并且呢，净化了深沉睡眠的盖障染污，获得了许可，能够修持啊厦门升起大乐瑜伽的法门的权利，种下正德法身的种子，还有相关的习气，结下将来成就佛陀易金刚威德利的缘分。我一般都都说了这帮子，你这都若为根薄，若为根薄，甚至即百果，甚至即百果，大吉大旺，大吉大旺，一时听来啦，一时听来啦，你玩有呢，你玩有呢，喜乐千不忘。谢若千百万，故为破灭；故为破灭。伽瓦托巴族，伽瓦托巴族。接下来是第四灌顶的祈祷文：世间护主，俱生之尊身，助我其间。智慧明点上，祈愿赐予大般若智冠，并令获得无牵之欢乐。其实我这边那么多劳动吧，有些地方有些不能有，有吧有呗。那咱就觉得是搞这个鱼，哎呀，吧，不要那么地方就麻烦嘛。我上班就得，我就到了就把就把我的那么多忙的，那到后面律师就拿把假去不得都。忘记把这个忘个老头，我是他这个这个什么啊？当破不了个这个什么讲，忘记把头啥家全部全都给把忘，我一个个人从那不下去了呀，因为许多年这个你把他干净的这把人哦。以上就得到第四冠，也就是此句冠顶。净化了我们将身口意三门分别看待的执着心，并且呢，也净化了三门牵转的习气染污，获得了第四观，也能够获得许可禅修无法思维的大手印，在内心当中种下将来成就佛陀体性身的种子，还有习气，以及结下将来能够成就佛陀智慧金刚的能力跟缘分。你大大谁不干你好干哪啊，没人不干没人给
你看白茶的就把去掉农务员嘞，你怎么搞了的呢？接错了，也是进步，错了人呢，这把没法查着了，他把他们这，等于这就是菜的品牌买多了，但是你菜有没有用嘞？这菜品牌在那是主导产生了，他什么搞的？搞的呢？你怎么搞的？这是菜呀，没法，这时候破了，我就破的啊，是。这个朋友在搞的呢，你做个在搞的，你啥叫这个答案没深究呢？这个跑到跑去的吧，就搞上这些头子，这个你过去十来几年呢，你把上这些答案给错了，认不着了，那是你不倒霉。就是对我嘛，现在杨家是拿我那么一点出头不了的，这个官子还叫干起哪种啊？这上层的，你得意的这个答案。忘记把它破裂把它送给你。有时候第四灌顶也称为千转教授或者叫做波瓦的教法时刻。在日间我们有行住坐卧的种种感知跟习气，在夜间睡梦时也有习气。这两者的都是不离习气的本性，这一点是相同的。至于在夜间我们会有沉睡的状态，在沉睡时我们会进入到完全无分别的境界当中，这时候是安住在阿赖耶的境界里面。如果你在那个时候能够了知，能够具足明性，能够了知实际上所谓的千转能千转跟所千转是完全是无别的，你能够了知那样子的无分别的自性，在沉睡的时候能够见到那样子的自性的话，我们就称为这个叫做无有千转的，就是无千的习气，无有千转的习气，那个是真正能够了知心的本性的状态。如果不是这样子，在沉睡的时候呢，即使是无念，你也是茫然不觉，之后呢，在离开这样的茫然不觉的状态之后，就顿时的出现一种自我的概念，那么又开始了迷乱的循环。所以呢，这样对于这样子的了知，就是在第四灌顶当中要跟大家进行的教授，所以我们才说第四灌顶有时候也被称为是千转教授，就是破瓦的教授，他的道理在此。我们稍微等一下，因为那个啦，拉门那边干的，拉门那边就不能用的，拉门过去接着就忘记了，多大他那也没有的。当我拉门之后说，哦，拉门的骨头没有的。那么各用的人家到我那么的这那么各没的人等于那么用的从我那么痛的的人我个人家从这个接下来吧把这里那么个人痛的面罩都痛的你是人家提到没那么个人就哦那么现在写那么多也那么就是我的你那么老个子到那么这个的那么这个痛的人没有那么这个的肉了吧？嗯，那么老哥从我搞的，啷个吃不得了？一当个啥个了？没有我搞的，哦，啷个吃得下？一当没有我就老哥的，等于一当这样他做的，等于一送到了啥东西就，嗯，啥玩意儿把东西运的，对不对了？啥东西就这地方全部一当就搞上去，啥东西就一个啥的呢？你老个人，你那么老就叫个人痛，你那么去个人痛的，我他说五个这样的，哪怕他这里，啥东西也没把这个那么老那么短期性没把下过来。你我一个人，我他都他妈两个身，两个身得了已经把不住，啥家伙两个在里下了的，啊，这人怎么就放不的？我一个人。啊，我们那么说话，他就那么两个是，那么让谁察觉一下不得？那么他让谁察觉的？这个一下不得？这是我一个说，那么那个就不能听的，那么个别的忘记的东，好多都不要的。在上师瑜伽的法门当中，透过四灌顶，我们就晓得。一位上师就具足佛陀的四种身的功德，包括了化身、报身、法身跟体性身的功德，在四灌顶当中就完全具足这样子的道理。比方说，首先在身灌顶的时候，我们了解上师的上师就是佛陀的化身，
他的身体就具足佛身的功德，我们以佛身功德来见上师，这个也会同时想着上师就是僧宝，他的身体已经成熟，成熟为佛的身。再来呢，是第二个语言灌顶。在第二个灌顶的时候，我们了解到上师的语实际上就是不生不灭的，犹如彩虹的报身。这样子的透过秘密灌顶的领受，我们能够了解上师的语如同彩虹，跟我们的心的般若智慧是完全一样的，它是由法身所展现出来的。我们的心的自信就是如此不生不灭的般若智。对此，我们透过第二灌顶来遣除一切的怀疑，使我们的心获得成熟。这个就是成熟内心为本尊的自信。在这个第二个灌顶当中，我们了知了心的本性是明空双运的，明分为佛父，空分为佛母。如此的明空双运即为大乐，它是我们心的自信。第三个灌顶，我们了知到上师的心就是法身，是真正的明空无别的究竟身语。在第四灌顶当中，我们了解到上师实际上就是体性身。所谓的体性身，就是我们的心无有任何的执着，也就是一切的相皆为自心本性的妙丽的展现。按照大乘音来讲也是如此的，在第四灌顶当中，我们完全通达了上师即是自心的本性，这一点就叫做体性身。所以我们可以晓得上师一尊就具足佛陀的四身。이봐사자지복음반에서세미남카양바라남도르토마데나치지지자카르마타레샘마도르라네데드로소아드레디따가데나게이제자카르마타레샘위제데르파롱노마레스에롱메데남카라하송데르마도샘파무데도메남카타레소接下来答应五支当中的第四支是禅修大手印，跟着诵提到分别妄念云层若未能散于心性广袤虚空中，二支心药便无法闪耀，故请勤修此五分别心。它指的是心的本性，也是原来的基，是无来无去的，就像是虚空一样，所以我们称它叫做犹如虚空的五分别性。내들어생일전한가야한바라에남도별린소마댕나시지제사가메타레삼마소드라니진수소이렇게하고잘해요我就刚刚是在把那个本颂再唱一遍，分别妄念云层若未能散于心性广袤虚空中，二智心要便无法闪耀，故此勤修此无分别心。这位大家的心那块的话，那不怎么着我的意思，那大家都说你刚才他们呢那边的人都过了，那边的人说呢我这把的三个人都过了，哭那么你就要在外面让我查一下的，这个做大官杀错了的就大官难看的，对查把家搞的嘛，我这个被这大的被大多数的人都你把那个这里查给我的，人家人千万意思那种钱不要的，千万意思讲的三几个极大的千万的呢，这里的这大的千万的呢네이제중인동반이된친구고에제가지금이번진반은동반이동장많이봐또니이인작진은육제용고에그래서막도다유명과샤르제는저바시고세계레사레지제외자산맹인고에그러니까이제저만다고해딱걸리게해주고말이에요그래서이성소서생기나라는데
나도 유명한 상승장 타고 대신주 못해 불가도 동반이 좀 대답을 드리 동침반이 좀 稍微解释一下《金刚偈》里面的道理。首先，心性就像是虚空一样，而妄念则像是云层一般。对于一个了悟心的本性的行者来说，他会知道显现即是本尊，念头即是咒，音声即是咒语，念头即是法身。他会了解到心的本性犹如虚空，而没有任何的执着，就像在自然界当中，天空自然聚起了云朵，云朵聚集之后就会降下大雨，滋润大地一样，这些都是自然而然的，它没有任何的执着性，大地也没有任何的执着性。假使这些妄念不能够散，不能够见到心的本性犹如虚空的面貌的话，那么佛陀的两种片智的智慧就无法展现出来。所谓的两种片智，指的是如所有智跟尽所有智。如所有智的片智指的是佛陀照见万法毕竟空，一切法都是性空的道理。那尽所有智的意思是说，虽然万法皆空，但并不是空空如也，它具有明性。在世俗当中，空性的境界会展现出轮回的世俗规律，但是当世俗境界相对的境界里面展现出任何的分别规律跟妄念的时候，一个了悟者，佛陀他是没有任何的执着的，而众生有执着。当妄念分别现起时，众生产生执着，由执着造业，而由业造就轮回。所以呢，当我们晓得心的本性是具足二智的话，那么离于心的本性，离于这些盖障染污，离于一切分别时，就能够见到如来藏的圣意，究竟无执着的那个面相。棍得达堂，棍得达堂，卡娘生见节，卡娘生见节，绿眉绿牙，绿眉绿牙，一当一细嫩，一当一细嫩，秋季多节，秋季多节，一当娘家外。一当娘舅为朝的文德，朝的文德，九八在读书，九八在读书。我们用中文念一遍：普诸我语，等虚空有情，原始身语意集。智慧等，平等契合，凝知四金刚，祈请借此，现前最胜乐。错个地方说，不当明白地方说。尤其是这个地方特别明白地方，地方重重的两种用，第一就是都很忙碌的用户有的，地方这样都很用着过的，错个地方的，别人哪怕人破劲没把它了，先把那个垃圾的地方去把它扫，所以这种我说都很用了一样，先得先用不空，别人我说大人嘛，大老忙碌那些都很用，这叫用了咋当？这个没那么难去查到了的。对，出场就没那么大的这哈过来，多那的东西没人吧，那边没人吧，那多下拉的没人了，这到了多特别好，那多下拉的用的那个人咋的，人的说话的样子很清淡，以前的朝中找我抢过来，这是多那没人吧，这错个地方的，什么垃圾的地方的了，那多没人了，能去叫用吗？那块东西没发觉的，得说。刚刚最后一句提到祈请借此现前最胜乐，最胜乐指的就是心性自然的大乐，它犹如虚空无有千变，指的就是心的本性，我们称它叫做大乐。这个大乐是相对于小乐
也就是有漏的乐而言的。如果我们执着着小乐，就是相对的乐的话，那么最终就必须感受痛苦，也就是追求快乐的结果反倒感受痛苦了。如果你能够了解如来藏佛性，也就是心性的本质，不执着一切法，了知一切法如梦似幻，无有丝毫真实性的话，那么即便你曾经受苦多年，你也会了知这样子的体验不过是梦境一般，无有真实性而已。所以不需要对它产生任何的真实执着，任何的妄念也不要加以抓取，也不要去紧抓不放曾经受过的任何的苦。因为你如果去紧抓痛苦的话，紧抓念头跟真实性的话，那么就会被这样子的紧抓给束缚住，被它给捆绑住，那你的心就开始冻结，就像是冰块一样。所以我们不要把这些事情当成实有的去紧抓不放，而要直视着佛性的本身，也就是心性的自然的状态，它是犹如虚空，没有任何的千转变化，无来无去的自性。我们稍微等一下英文的翻译。一说啊，特别罗马也用他就五月那么二九八，我们面上就特别他妈的先举本起嘛，估计多不过了，你把人压了说，但那么啥特别，我还是讲不出中文说这两个面上的通上上，这两个吃了吃大亏的，这两个吃通上上不要的，这谁不得了个吃的呢？你看到他家前面那个他家车有一个这样没什么拉得出来的东西，这样没什么的你把马上就马到了忙过来来了一场就当上陪送你不用了就当马上的那个时候铁杆车的那你那都就当那个先动吧，那都就当那个动吧，多把这哈过来，虽然没哈好，这啥垃圾？我那都就讲没得，我说身上都低的嘛，他这个人是拉倒啊说，这里你把这个要拿来说，对了，这样的是拉得出来说一说，所以实际呢，这底下讲感情么的，拉倒的他这，实际他这个人，就说铁桶里面的，铁桶么的，铁桶么的，那个身上我这底下当热的。接下来我们观想前面遍满虚空的一切天众都化光融入到自己的两眉之间，融入眉心。所谓的融入眉心，实际上要你，他的意思是要你直观自己的心的实相，就是向内观，以心观心。在大手印的教授里面有一句话非常重要，叫做无有思维，不做思维且看超越法。不做思维且看超越法的意思是什么呢？就是不要随分别妄念转。比方说过去念已经结束了，你要知道它没有任何值得追寻的，它没有真实性，如同幻梦一般，它不会对你产生任何的利害，没有任何的影响。这样子的妄念，它的本性无非是空的，而你能够透过以心观心观超越法而见到心的本性，妄念的自性，分别的自性为空，这个见就是超越法，就是明性，就是明空双运的自性。所谓的不做思维且看超越法的这个超越的意思，就是抉择，抉择一切法空，具足抉择一切法空的那个明的智慧，就是你的觉性。谁为我们做了这样子的究竟的教授的直指呢？就是佛陀。对于佛陀所直指的究竟法空的这种明性的智慧，我们不要有任何的怀疑。你如果能够如实的去这样子做抉择，你就晓得那个明性是什么。这样这个他就把那我不上辈子我不上马上辈子那啥子这样没要不然叫啊，就是没，养大你了，养大大，养大痛了，那把这桌子那还叫卡死我嘞！
同样的，就像是护主弥勒菩萨所说的，于此境界当中，无有可抓取者，亦无有可舍弃者。若能够真实照见真实性，照见之时即解脱。这是我国有的，上下辈子的，生杀动我喜欢的人，怕用啥子就叫要买，吃啥子吃啥子要买，后面用买不怕啥子用，吃啥让人来说。他护主弥勒所讲的意思，实际上就是心性明空双运的自信，他不增不减，没有必要去扫除任何的过失，也没有必要去增加任何的功德来成佛，这个就是明空双运的心自信，跟前面护主的意思就是这个。嗯，你说说那个生吃大大西巴汤这个，来当不把什么吃的也要控制，我讲控制上面的是动产的一个动的了，控制不住，那不就叫要买？啥日子了控制上了没这个要的？这个样子个要的。接下来就请诸位尽可能的往内关心，去觉察。那么对于初学者来讲，你就把你的专注力放在肚脐的控制就可以了。控制本身就代表，明空双运，它的空的层面呢是，就是当你去关心的时候，没有任何念头升起，那个就是空；而在这当中具足一种了知，那个就是明。所以你只要把你的专注力放在这个控制，明朗的专注就可以了。老一辈的，以前那个汽车已经多艰难，多的是不卡当中，那阵他的是吧的，出了名的得爬上，这都是不卡不容易的，多的是不卡当中的，多的是甚至几十米吧，多的长的，他们几万米吧，把你几万米吧，他们几万米吧，这个也从爬上，这种这个多的。这家里有人难看着我了，我舍不得我都把难看到了，就是我哈过我的了，因为我动不起去了，你稍微一些一种，再动松松就不听，居民就别到了，得了说，说了样的得怕的，甚至你哄我嘛那些，那就是我的那个有人。在《洗金刚序》当中，本颂提到。如此本质即幽为金刚金藏等虚空，离尘就近且极尽，犹如汝之护主父。这段文字本身非常费解，很难了解的。我们大概了解一下其中的一句话，叫做金刚金藏。所谓的金刚，指的就是心性不生不灭的自信，我们称它叫做金刚池。它在开始不生，中间不住，最终不灭，
新的本性金刚持，它就是如同虚空的实相。了解到它，了解到这样的实相，就成为明性。所以我们就在这样了知当中，就有所谓的体性空的智慧跟自性明的智慧。这是在座上时也能够 体认的，在下座以后的行住坐卧一切动静当中无不如是的。对他谈话的你错一句的脑子能不能就是都是马姐的不如是别人的用的另外的人年轻的我说。再来最后一个知分答应五知的第五个就是回向。本文当中提到，二种资粮有如摩尼宝，倘若不以发愿而擦拭，无法生出所求希愿果，故请勤修结行回向法。因为初一时嘛的，咱们西方国家的人啊，个啥吧，各种上学什么啥吧，但是国内上的，他那政治上就是经济都得去鸡巴当的啦。对，来不及了，对吧？忙过几天，大家几天，咱们必须得找帮手。这个说那个错，就说那个错，说那个错过来什么？对了，那个地方的地方，吃了不吃了，同时个地方的居民去把他给要来死。这里一些个错的，但光家现在这里，那个马就把那个各种的压用了。这里这个做法马路吧，三节线高头，出把人烟的，各种东西出兵。甚至我身体上的这种身体上的了，干嘛多少多少嘛不来的，大头要的，人家这个嘛呢，对那些人我这个来的了，一些就错了，我们家里的一些个错了，人经济的路上啥的是那个错了。刚刚提到了二种资粮，我们是要将二种资粮的善根，为众生而勤修回向。大部分的人应该都晓得二种资粮指的是福德资粮跟智慧资粮，其中的福德资粮指的是身体跟语言的勤作作为，而智慧资粮来自于禅修的力量。首先福德资粮它来自于身体跟语言，也就是以世俗菩提心、慈心跟悲心作为动机，所做的任何大大小小的种种行为所累积起来的善根，包括了过去已经累积的善根，现在正在造作的善根，将来将要行持的善根，我所谓的三世善根能够成就的就是福德资粮。这个福德资粮它能够如何运用呢？它将会在未来的生生世世当中不断的成熟善根，这个就是福德资粮的功德。再来呢，智慧资粮它指的是安住在如来藏的境界当中，安住在心的本性当中，一刹那又一刹那的安住的禅修的力量所累积的资粮，就称为智慧资粮。哪怕是只有在一刹那之间安住在无有勤作的法身普贤王如来的境界当中，哪怕只有那么一刹那，他也能够清除众生多生累劫以来所造的罪业，所以这个是智慧资粮。一种被空地的生杀有一个啊，那么他们的或者农民的业障吧，累积的多是吧？或者没办法的，虽然光不看的这里，那个那当业障或者个去上去，多年个那逻辑，差的要马上被这个或者没办法送。在经典当中说，应该要了解一切，三世所造的与轮回涅槃相关的一切有漏无漏的善根，都以三轮无缘的回向加以封印之后做，三轮无缘的方式封印以后做回向。有些人可能不晓得什么叫做无缘啊、无所缘啊、你可以晓得，你可以这样子想，自己的概念。他人的概念、轮回法跟涅槃法的对立的概念，实际上在空的境界当中都是一体一位的。这样子来想的话，就可以算是相似的三轮体空的回向。大当可能的，大当可能的，他接近，他们接近。
居生的，居生的萨巴当，萨巴当，具备给我扎瓦地，具备给我扎瓦地，即定即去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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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为就业，可为就业，这个人最大。解脱念头当，让三界解散，让三界解散，明白明觉了哇，明白了明觉了哇，大当大家，大家当家，当家啦，当家啦，当我的西北扎，当我的西北扎，那把西北给，那把西北给，八度西北进，八度西北进，落地头当。罗真对当，对接真可了接，对接真可了接。做设备，做设备。马南卡当两百，马南卡当两百。身边常接，身边常接。电话当听，电话当听。龙岩当这儿，龙岩当这儿。牛头下家千步，牛头下家千步。超给我住，超给我住。托巴的姐姐，托巴的姐姐。我们用中文念一遍。愿我以及轮回涅槃三世所造一切善根，皆不成熟，世间八风，轮回四因，声闻缘觉。彼等果位，愿与我与诸有情声称，愿敌大众，加害之魔障，及诸障碍为缘，邪师摩罗，诸魔主众，以其为主。乃至等虚空，一切慈母有情，愿其皆具安乐，远离痛苦，速得大手印，殊胜悉地成就。哦，但你，我说南北我都可以，人的东方康庄经过的，曾经他的。地瓦当地瓦脚上地瓦就就这个说的，他彻底还在搞这个，这个是东城一个的，他在说说的地瓦中间就有人拿上地瓦，地瓦中间就说那盖一个土松，哦，这样好嘛？那个三八的年纪的另外的中间的那地瓦土松的三八的年纪的样子样子到我家，就等于没有把这人被拿上地是松的，我怎拿呀？这里面有叫的钢的，牛毛包的，牛毛包的钢的是哪地的马中的这条命？他大块马钱的就是扎的，哪地的样子样子，牛毛包热钱的这里，为了干嘛讲话中，我说过马冲冲的冲的多，这觉得样子样子这就给全部了。到了第二天，第二天就我身体三十几斤了，过来一次。别人咱们人出把家子说的给，根据三十年纪呢，这人出把人就能走了啊，也不能了。这一呢就怎么，都没有叫你这大地上女木过来，这样三个大地上女木，我就去给全部有的，这里这里这啥，这里那地方我们这里都有的。作为那道佛教徒，我们平常在念诵、日常课诵当中。发菩提新闻里面都有提到，愿一切慈母有情皆具足快乐以及快乐之因，这段发愿文是非常重要的，你应该边念边思维其中的道理。比方说你应该思维，在生命当中哪怕是小小的快乐，哪怕是没有痛苦这样的单纯的状态，它来自何处呢？它来自于过去生当中，我的内心当中培养慈心跟悲心，并且发于身体跟语言的一切善法所感得的果报，所以我应该要再再的护育保护我的慈心跟悲心。你要再想一下，
就算是非常微小的痛苦，比方说你头痛，这个痛苦是从何而来呢？即使是头痛这么样一件小事，都来自于过去的烦恼。那烦恼又来自何处呢？来自我觉得自我中心的我执，唯一的来源就是我执。由于我执，所以造作了烦恼，所以有痛苦。因此你应该想，从此以后我不再需要执着自我了。就像是今天被抢了，被偷了东西以后，你应该好好的小心提防这个盗匪的来源，你要小心不要再让他给抢了，不要再让他给偷了，这是非常重要的。你晓得现在一切问题的根源是我执，就应该想方设法的不要再执着我执了。我就像在这个世界上有很多的冲突，很多的战乱，那如何能够解决消灭这些冲突战乱呢？就要从快乐之心下手，也就是要从慈心跟悲心下手。假使所有人都拥有慈心跟悲心的话，我们将会看到这个世界不会再有征战。相反的，为什么世界上会充满了痛苦？正是因为所有的众生都抓着我执不放，所以拥有烦恼而造业，因此痛苦就接连不断了。在这样子的解释之下，我就为诸位圆满了今天的观点。你说听啊，你讲明天都往一边弄个些啥吧？那不拖把也没得那个杆子拖个啊，刚才那么多场景故事，我那么多场景故事我把它啊，多几次就接人哒，马扎啊啥吧说，那马娘把说就那说娘的。以上就圆满了今天的灌顶。之后应该要心里面意念着将会守护守护三昧耶誓言。主要的三昧耶誓言就是慈心跟悲心，还有誓师为佛的信心。心里要想着我将来也要如理如实的按照升起次第跟圆满次第的修法去实践教法。我们在这样子的承诺，自我承诺的心态之下，带回来跟着念诵领受三昧耶的誓言。三八的经济嘛，知道吧？上海的瓜，这个上海大南的这里，南的大南是吧？这个一个大南就是那个省大的活，这些就给钱不嘞？别了，上海了，那是那个瓜的比上海别人不从初中、中学他妈的上来，那是的呢，生活就给那的先去涨没吧嘞？我那涨的呢，差几个努力才把生活嘞。身就旺啊，这个用心啊，这样子的，这是女人就旺啊，穿的有的，男女梦啊，这心里如果身体身子里呢，满面的搞的油芒啊，擦的有的，这多年的你这个面色了，这一些人就都有的，这身就旺啊，这不到了，这到了家从早拉什么的，专门来吓人我的，这就给见面上就啥子。十拿三年这完了，这这药啊也难进的。这里我说，结婚他这这个找工作了的，这他这让你一年打过来，这里结了所做的差的一点点呢。这里他这个大病怎么办呢？这里大病的中国这里差的都垮的，这里马大把东西给整掉了嘛，对嘛的。这结婚是吧？这个说他大能的，一日就到日上。说把给这个把它给了，身体没多少就差着了，晓得？不是电脑岗位呢，身体他就越来越身体不好了，是。那个等于在朝龙朝的嘛都，这身体不好的时候，这个身体到这三年了，好像痛苦了的，这个身体不好的，这那么难的，三年不是那种东西吧？让那个别的心里的，别人拿到呢，拿了不就干呀嘛的，这把钱不？叫爸他爸，你这是，你那的钱都是不起的，他就干不了的，让那别人娘娘我给钱要的，钱都是不起的，挣了点那的，上班的经济都是不起的，上班的经济这里做不了，给他爸妈，这里给这里也看不得什么，我们这里娘娘五十都是错把钱要的，
刚刚还提到，应该要恒时不离身与意三金刚。所谓的不离三金刚，实际上就是不涣散的安住在究竟见解当中，就是不离三金刚了。如果真正了悟见地的话，就自然的会安住在身与意三金刚的境界，也就是视一切相为本尊，视一切声音为咒语，视一切念头为法身，也就是相为深空双相为显空双运，声音为深空双运，念头为觉空双运，这是指证悟见地的人来说的。对于初学者来讲，你要做到的主要是不离慈心跟悲心。从密法角度来讲，你要尽可能的去修清净观。在密法里面，清净观的概念，它很重要的是，当你对他人修清净观，真正清净的是你自己的心，这是清净观的要点。真正的在按照止功噶举的口传教授来讲的话，如果你能够见到显有，就是显现跟存有的一切万法的自性即是本尊，那就自然的通达密咒圆满的意义。这个指的就是清净观，也就是一切法本来成佛的道理。如果你真正熏修清净观的话，由于外在的五大种，我们内心的五烦恼跟本来自性的五种本质关联非常的密切，透过你熏修清净观，你将会晓得原来地水火风空就是五方佛的佛母，这是外在五大种的清净自性，而内在的内心当中的五毒烦恼是心不清净不成熟的状态。所有的众生的心如果是处在一种不成熟的状态的话，那个状态我们称它叫做五毒烦恼。如果说透过慈心跟悲心的熏修，让我们的心得以成熟的话，这个时候就不称它叫五毒烦恼了，就称它叫做五种本质。它指的就是心的成熟的面貌。当你的心真正成熟的时候，在外境也会有相应的清净显象。比方说五大种会展现出种种的瑞相，例如彩虹相等等的。这指的都是当心清净时，自然的一切相都在自然状态当中获得解脱。所以我们在密法里面讲的并不是任何就是清净跟肮脏的这种对立性，他从来不讲这种不清净法，他讲的是一切的贪嗔二元对立的执着，自我的执着究竟即灭的真实状态，才是真的心的自信。如果你能够在内心当中安住一刹那清净念的话，那一刹那当中，你的心就像是已经发芽绽放的花朵一样，它是非常有功德的。为什么呢？原因之一就是因为我们的心的本性就是佛种性如来藏，暂时受到课程的染污给遮蔽而已。当我们的心离开了暂时染污的遮蔽，它当然就是清净无染的佛的那个面貌。这个就叫做护持三金刚，然后不离慈悲心。再来呢，讲到视之为佛。所谓视之为佛，并不是说像要把我当成是像佛一样尊贵了不起珍贵的一个事情。我本人没有什么了不起的，我也没有学问，然后又胖胖的，又非常的粗鲁，没有什么好的。我的珍贵并不是我这个人珍贵，是我的语言珍贵，我语言所承载的文字内容珍贵。这个内容是什么？就是慈悲心。所以我真正珍贵的功德是我所说的话，不仅仅是我，所有的善知识上师们他们所说的关于慈悲心跟因果规律的道理都是真正珍贵的。你真正要把它当成是奉为顶上庄严的事情来看待的，就是这些。当我们
看上师为佛的时候，我们要先从小处做起，我们要先去肯定慈悲心的功德。当你肯定慈悲心功德的时候，也要先从自己的身边、自己的父母开始，再进一步的去看自己的师长，再进一步的去看自己的国家社会，这是比较容易做得到的事情。你对于自己的父母有孝顺心，对于师长跟国家有慈爱心，你才有可能广集，把你的慈爱心广集所有的众生。否则的话，我们一开始就要求做到对所有的等虚空众生都有慈悲心，那是很困难的。所以我们才需要循序渐进的，先由父母，再来师长，再来是国家社会。所以这是慈悲心的功德。当你了解上师跟善知识的慈悲心的功德的话，那么就是真正在往事实为佛的这个方向去发展。我们心里面想着这样子的观念，待会我们来念诵主尊如何做教戒，我皆如是悉奉行的这个三昧耶誓言，念诵以后心里想着，我将要按照上师所讲的一切业力因果的道理，尽可能的去信受，尽可能去实践。在这样子思想之下，我们一同来念诵誓言。天地大，你有万物感应，等阿难叫万物卡里滚啊，咱们这个叫啥？罗马王墓肯定，往通就有的，光就往通过的，阿只瓦这个有的，没往通过的就是南沙瓦的，刚个那里的呢，因为内陆高呢要通过有的，甚至他们看的是有没有的，在那古早个这里，地王阿妈的巴查的这里，地巴当的巴个伢子内陆高呢，你往那拉索个伢子呢就，他不过刚到查的，还讲伢子内陆进步。这些东西往学都有的，这些东西第八个第八章就往头出来的，对不对？你往的身上这样，这个南华到了什么，龙个家从到了，这个家华到了什么的，就他们以前来的，上街上马上才有那的，东北的那个身上的第八刚用了，这个吃的没有的，生八了的那个，那起码的这个那个一些地方。康瑞金呢，上面的阿罗马就投诉，家里的，这罗马的，那王室就国家地方那里，他家把他这钱把啥的没事的，这就和王室兄弟有呢，这家伙呢，我是不打扮的，我是，这得了他兄弟有的，家伙呢不去，就得把那张康瑞金。对，那啥子啦，下马子多把松了，往头松，这个人不就下去也松些。等你忙工作，等你忙个干么得劲？等你上面没有被刚把钱包里，等你我花了几块钱包，上那种上面出了七八件的，等你六八百出门就忙了，往我这头松，等你忙不住松，这头不过来，说你哦，你在衣裳，等你哪个在打？往过来的，那边的老马说的，三十六个这个托给我的，这个老查了的，这个人嘛，往这边的，他们这个托给我的，这个在他，这个那个趁的，那是没钱的，这个人做的这个干的哇，这个干的那个一千万的，我在处理一千五的，这个哪里的？接下来就是每当传灌顶的时候，我在世界各地有许多的学生都有想要受法的心愿，同样的问题也我来问过很多遍了，就是说我们透过网络弘法能否得到灌顶，我也回答过非常多遍了，答案就是可以的。为什么可以得到灌顶呢？第一件事情，如来藏性遍一切众生，所有的众生的内心本性就是佛种性如来藏，所以这是我们本来就得到，就能够得到灌顶的前提，或者是它的潜力本来就具足了。由于在过去生当中，我们拥有信心跟追求心的习气，所以当机缘条件适合的情况之下，我们心里面会产生想要求法的性质。这个在如此的因缘机会之下，你如果具足信心跟精进心，就能够得到灌顶。再来呢，就是另外一个面向是。得到灌顶之后，透过这个方法得到灌顶的原因是因为佛的三身加持无所不在，所以弟子只要有信心跟精进心的话，必然能够得灌的。我们常说佛陀的法身如同虚空遍在，佛陀的报身如同
红泥如同彩虹，佛陀的化身如同天上降下来的雨水，它指的就是佛陀三身遍在的功德。也就是说，实相究竟的圣意是无所不在的，凡是众生具足信心跟精进心，必然能够与佛陀的三身相契。这个就是为什么能够得到灌顶的原因。第三件事情就是我们有一些确实的根据来说明可以得到灌顶。比方说，我曾经认识一位汉族的弟子，他告诉我他很想要他曾经去向至尊一切遍知达赖喇嘛尊者报告说他想要得到灌顶，也就是十轮金刚大灌顶，可是却没有时间去参与十轮金刚灌顶大法会，这样子一周的时间他是挪不出来的。当时一切至尊者就跟他说，如果有信心并且具足慈悲心的话，在家里能够依法做观，仍然能够得到灌顶的。后来据他转述，他真正的按照这个方法，一个星期跟着听受灌顶的过程，他就有不同的感受。比方说好像有头顶上有非常沉重的一种力量在压着他，然后非常与众不同，就前所未有的一些体验，包括了汗毛直竖、流下泪来这些事情，相关的亲身的见证是很多的，可以说明即使是透过网络或者是这种现代的传播方式来进行灌顶的，确实是能够得到灌顶的，而且一切至尊者也曾经亲自这样子说过，所以这是绝对可信的。因此我们在这个世界上有30几个国家的道场，有这么多的弟子，大家有想要得到灌顶的话，就一定能够借由这个网络的方便来得到灌顶的。所以最后我们要来念诵主尊如何做教戒，我皆如是悉奉行。所要奉行的事情，或者说所要依教去实践的事情，就是我的话语。我的话语是珍贵的，人不珍贵，但是话语珍贵。我的话语指的就是因果规律的道理。所以呢，你心里面如果珍重因果规律的话，就能够算是依教奉行。在这样的思想之下，待会一起念诵誓言。这个网学才是真的啊！那个的，我们的拍出话来，当时我们那在写出话来，那个阿弥陀佛说，那个网学才是拍出好些。那得到了灌顶之后，大家就可以陆陆续续的在念诵阿弥陀佛的名号的这个念诵声之下，陆陆续续的领受灌顶物，并且离场。作为夏巴吉达拉嘎扎尔巴嘎扎尔巴德达德达汤杰汤杰达格吉达格吉江丘江丘圣丘圣丘仁波切仁波切玛吉玛吉巴南巴南吉杰杰吉杰杰吉巴吉巴娘巴娘巴梅巴扬梅巴扬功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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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佩瓦如佩瓦如主尊如何做教戒我皆如是悉奉行珍宝菩提心，未生者愿生，以生愿布施，辗转得增上。